大家好，我是陈老师。你们是不是经常不知道这两个的怎么用？今天我们就来说一下这两个的的用法。一、双人的，它的语法是 subject, verb, the, adjective, 意思是 subject, 做什么，做得怎么样。比如他说汉语说得很好，我跳舞跳得很好。二、土也的，它的语法是 subject, adverb, 或者 adjective, the,verb, 意思是 subject, 怎么样的，做什么。比如他生气地离开了教室，我很快地吃完了早饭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个小故事。小明踢足球踢得非常好，有一天他有一个足球比赛，他高兴地出门了。他觉得因为他踢得好，所以他的队能赢，但是比赛的时候别的队比他的队踢得更好，所以他的队输了，他伤心地回家了。好了，你们学会了吗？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